候，其实在塔布多引法的时候就已经有讲到球状坐标系统、球面坐标系统。那我们今天要更深入的针对坐标系统来说明。那在进入到坐标系统之前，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的分类哦。那简报的话，全部都在云端硬碟上面都有，大家可以参考。好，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地球，它其实是一个椭球体，它是一个3D 的空间。我们可以使用地球仪来类比，就会比较正确。那要怎么样表示地球上面的位置呢？我们最常使用的是球面坐标系统，好，就是我们讲的经纬线。但是呢，当你要把 3D 的地球转换到平面 2D 的地图去表现的时候，它的这个投影出来的位置会产生一些改变，因此你就要选择另外一种坐标的方式，就是平面的网格，就是我们数学讲的 XY 轴的平面坐标系统。所以我们就是要来比较这两者的不同。好，那同学我们可以知道啊，你在地球上的位置可以透过经纬度来进行标定。那标定之后的话，怎么在 3D 的状况投到 2D 的情况？那在这两个位置其实是一样的，可是因为呢地图投影转换的关系，会使得它的位置有的时候会有一点点偏移。那我们现在就要来学怎么样透过坐标系统来进行标定。大家来看一下，左边的是球面坐标系统，右边的是平面坐标系统。同学可以看到啊，他们在表示呢两地之间的位置的时候，其实是会有扭曲的。大家就可以发现，在球状的坐标系统里面的话，它不会出现正方格子，但是平面坐标系统会。那这边就要麻烦同学翻到讲义，请你打开第四页，谢谢。在第四页的这边的话呢，就要麻烦同学，我们来看一下里面的内容。好，请大家翻到第四页最上面。我们要讲的坐标系统，请大家把绝对位置画起来。不管球面坐标系统或平面坐标系统，它的重要性是在表示一地的绝对位置。那这个绝对位置的话有两类，好，请大家看左边。第一类叫球面坐标系统，也就是我们今天要讲的经纬线。上次已经有小小的讲过，但今天我们会比较完整的针对它做一个主题的介绍。请记得它适用于小比例指定，因为它所分布的范围很广。我们说一度的经度的话，其实它影响的范围至少就是110公里。所以我们呢，等一下就要来介绍别种的方式。别种方式是什么呢？请大家看右手边，叫平面坐标系统。那球面跟平面最大差别在于说，当我们把 3D 透过地图的方式转换到平面 2D 情况的时候，这个投影后的 2D 的图形，我们会用平面的坐标系统来表示，而不是经纬度。那么我们要学的就是横麦卡波二度分带所影响的经件版地图的坐标，你一定要学，简称叫 TM2 分带，啊，也是 TM2 的坐标系统，然后面我会讲。那么因为它呢，像这样子的坐标系统最适合用在大比例指定，也就是小区域的位置标定的时候，我们会使用平面坐标系统。那请大家看一下中间的地方，把它放大。大家有没有发现啊，在中间这个图里面呢，有两种颜色的网格，请向同学蓝色的跟红色的两个位置有没有完全重合在一起？没有，很棒。那请教同学，你觉得蓝色的坐标系统应该是球面的还是平面的？球面。对，那请问红色的呢？平面。好，我们来复习一下上个礼拜讲过的正北、方格北跟子北。请教同学，我现在指的蓝色的这个线，这一条线，请问这一条线是经线还是纬线？经线。哎，好棒哦！那请教你，沿着经线走，一直往上方走。请问会连到正北、子北还是方格北？对，就是正北。OK， 好。所以同学，如果你忘记的话，请你自己写上去。沿着经线走呢，它其实会影响到连到正北。那相反的往下走的话，就会连到哪里？正南。哎，好，这第一个。第二个呢，我们要来看红色的。红色的，请教同学，这个红色的方格从这个线段一直往上走，请教一下，它会连到哪一个北方？正北、子北还是方格北？因为方格北啊，所以同学注意这个方格北。因此，在一张地图如果没有特别的方向标，比如说它的北方就不是在上方，它有特别标示出来。如果没有，按照一般世界地图的通例来看，只要是方格北，一律都是在地图的上方，除非它有特别告诉北方在某一个方向。这样子有没有问题？
好，没有问题的话呢，我们就来继续往下讲。那在讲之前的话，复习一下上礼拜的东西，请大家看这一个讲义的下方。大家记不记得我们上个礼拜学了三种的方位表示法？一种叫方位罗盘方位，另外一个叫方位角，另外一个叫象限角。那请教同学，这三种表示方法都在表示哪一种位置？对，请大家把相对位置画出来。好，所以大家请记得哦，要表示相对位置。所以我们到时候会复习到哪些地图的投影，它的同方位线又叫横向线，是直线，我们就可以直接判断两点之间的方位。我们会复习到，好，好，那有这个概念之后，我们就要回到哪里？回到左边。等一下我要讲的内容就在左上角这边，球面坐标系统。但是老师用简报多一些图来说明。好，好，来。第一个呢，我们要先讲的是球面坐标系统。好，那同学请看课本的15页，大家都已经回去预习过了嘛，所以我们会讲的比较快。第二个是国中也教过，那如果你有任何问题，就立刻举手，好不好？好，首先我们先来看经纬线，它是适用于全球的。那它有三个基准点，第一个叫做北极点，第二个叫地心，第三个叫南极，这三个点连起来就叫做地轴。地轴，那同学，如果我们今天把地球想成是一个西瓜，我们来把西瓜刀切下去，我呢从北极切下去，一刀切往球心，然后再切到南极，同学们发觉会出现一个这样子圆的切面，有没有？那这个圆的切面呢，好，是面积最大的，所以我们就称这个圆的切面就叫做大圆。好，只要你一刀切下去有经过地心，那么这个地方是会产生一个圆的切面，而这个圆的切面呢，面积很大，我们就称它叫大圆。等一下我还会再重复讲，好，所以你先听第一次的说明。第二个什么叫赤道？赤道的意思就是说，在地球的表面上有一点，这个点呢，距离北极点跟南极点的距离都相同，我把所有距离相同的点连接起来，就会变成一个圆。那么这个圆的话呢，好，我们这一个圆，从这里切下去之后，通过地形是会产生一个圆的切面。那我们看到这边有一个圆的切面，那么这个圆的切面呢，面积更大，比刚刚我们讲的这一个南北极啊，切过地心的这个晶圈还要大。好，不过我们也是它叫大圆。那为什么它的面积会比这个晶圈来的大呢？因为赤道它这个地方呢，东西比较宽。啊，因为我们地球不是一个怎样正球体的圆圈，这先跟大家提醒一下。那么根据这样的结果的话，我们就可以知道了平行赤道的纬线加上每一个呢晶圈，整合起来之后就变成经纬线的坐标系统。那我们根据呢每一个地方的位置，我们来定出它的经纬度。好，我们先来讲经度。经度的话，比如说以台北为例，这个地方的经线跟本初经线的夹角就是它的经度。那再来讲纬度，纬度的话，因为这个地方跟赤道面这边是有一个圆面的交界的夹角，这就是它的纬度。所以我们习惯会先讲怎样纬度，然后再讲经度，就可以表示一定的绝对位置。根据刚刚老师的说法，我们就可以知道赤道是怎样地球上最大的圆。好，那就请教一下于真，于真请教你哦，这一些纬线的话，它会平行赤道还是不平行赤道？好，平行赤道。那请问你在南北极点的时候，它的长度是最大还是最小？请问最小是等于多少？嗯，等于零，对不对？它是一个点，很好。所以请大家记得，这就是纬线。好啦，那接下来我们来请彩鱼。彩鱼，请问一下，这个晶圈，哦，它是从哪边来的？刚刚我们有提到过，最上面是什么点？北极点。然后切一刀经过什么星？地心球星，很好。然后最后再从哪一个点出来？哎，对对对，所以这个就叫晶圈。但是同学一定想奇怪，老师，晶圈跟晶线有什么不同？等一下我们来看，晶圈实际上就是有两条晶线总构成。那么我们说纬线跟晶圈加起来就叫做经纬线的网，请大家仔细看一下哦。请问同学，在赤道附近的这个格子的面积，跟在高纬度地方格子的面积，哪一个比较大？对，在赤道。好，所以同学我们可以知道，低纬度跟高纬度同样的纬度经度之间的网格，它的面积是不一样的。好，那如果这个网格的比例投到地图上，它的比例不变，我们就称它叫等积
断出来的话，实际上一个科普文章叫《经纬度的故事》，在云端硬碟里面啊，跟网络连接都有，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去看。那我们为了节省上课的时间，我们就继续往后讲，就是经纬度的划分。好，请大家看左边这个是经度，那左边这个是经度的话，大家可以看到这里是北极点，然后这一条就叫做粉珠经线。在你的右手边，我们把它定义成东经；在左手边，我们把它定义成西经。然后东经180度，西经180度，所以这一条线呢是重合的，东经180度等于西经180度。那么经圈的意思就是说，当你粉珠经线这一条是经圈的二分之一，那对面这一条线呢就是东经180或是西经180，这叫一个经圈。好，那我要请大家来看一下，如果今天这里是东经30度，请问同样的经圈对面那一条的经线是几度？好，大家想想看哦，这里的话是不是30度的夹角，对不对？好，那30度夹角对面的这一条应该是多少度？180减掉30等于多少？150。对，可是这个在东半球所以叫东经，这个在西半球是多少？西经。所以东经30度对面这条线就是西经150度。好，请教同学，如果今天这个地方是东经60度，请问对面这条是几度？对，西经120度。很好，好，来，那我们就可以知道说，经度就是最多是180度。那纬度的话，要非常感谢刚刚同学有回答，我们可以知道最北的话到北纬90，最南到南纬90，会从最大的一个圈呢，会缩小成一个点，就是零。好，那我们呢可以把这个地方了解一下，请大家记得哦。只要是经纬线，它就代表了南北向。好，那么因为是南北向关系，所以它又叫子午线，它最多就是180度。那纬度的话呢，它是最多到90度。那只要在纬线上任意两点，它们其实之间就是东西向的关系。那为什么经线又叫做子午线呢？因为在中国早期的方位里面，他们称北方叫子，南方叫午，所以就叫做子午线。所以如果大家听到本出经线、本出子午线，就可以联想一下，这是跟中国的方位观有关。好，那么就麻烦同学看一下你的讲义左上角第四页左上角中间有一个圆圈，是个球体，这就是地球形状。那地球的形状的话，大家要知道一下，它的赤道这个地方，从赤道到球星的长度比较长，6378公里。那么从赤道，对不起，地心到北极点或地心到南极点，大约是6357公里。所以我们可以知道呢，东西比较宽，南北比较窄，因此我们的地球不是一个正球体，它实际上是一个椭球体。好，那么因为呢有扁平率的关系，所以影响到我们纬度的两侧，也产生了经纬度长的变化。那我们现在就要来复习上个礼拜我讲的内容。那么首先要先给大家一个观念哦，我们说地球不是正球体之外，它也不是椭球体，因为它非常的不规则。那请大家看这个图，有没有看到这个黑色的线代表是地球表面？我们早期都不知道地球长什么样子，我们是透过天文的观察才知道说，哎，地球是圆的，然后地球好像会公转，真慢慢的被了解。但是呢，我们透过卫星定位之后，我们慢慢的把地球真实的面貌呢，把它找出来。结果我们发现，第一个，地球不是正球体之外，地球还不是一个很平滑、很规则的椭球。那我们发现它其实有点像马铃薯的感觉，就是有地方凹进去，有地方凸出来，就有点困扰。这个困扰导致于我们要表示用数学公式表示真正地球会有困难，因为它不规则。好，那我们来举个例子，同学来看这一点，在这一点的话呢，依照他们这个当地的位置，数学家就画出来一个比较符合当地的一个椭球，是红色虚线的这个。但是同学们发现，这个红色虚线的这一个椭球，它并没有办法涵盖整个地球的范围。换句话说，如果今天我人住在这边，这个点距离这个椭球怎样，非常的遥远，就代表说，如果今天我使用红色虚线椭球来做定位的时候，我会产生很大的位的差距。换句话说，因为地球不是一个规则的椭球体，那么我们为了正确的表示当地的位置，所以还有很多的数学家、制图学家必须用数学的方式去参照算出很多不同的标准椭球体。你在不同的地点呢，就需要用不同的椭球来做对应。那我们高中同学需不要去背椭球的参数？不用，因为呢，这个是国际测量学会他们会去定定。但是我们至少知道说，椭球会
影响到我们怎么去定位这个地方。那么等到未来大家在大学的时候，你可能有学电脑绘图，那在电脑绘图里面，他就要请你输入当地土球，然后呢选择投影板，选择切线或切点，你知道这个概念就可以。那我们现在目前来讲，高中不会去做这个计算。好，好，那让大家了解一下。请问同学这样子有没有问题？以后你就知道说为什么会有火球地的产生。好，那接着老师就要来讲纬度的影响。在讲这之前的话呢，我要先请大家看讲义第四页左上角的表格。上个礼拜有讲过，我们利用这一个彩色的图跟表来做说明。好，首先呢，请大家来看一下右边的这个表格。右边的表格表示的是不同纬度上，经度一度间的纬线的长度，指的就是这里。相同的经线的纬度，在不同的纬度呢，它这个地方的纬线长度有所变化。好，那请教同学，在赤道跟在极点的地方，哪一个地方的纬线长度最长？赤道。好，所以麻烦各位同学要稍微记一下，赤道的长度大概是111公里。那我们上次是不是在讲19页的地方有讲到麦卡波投影法，是不是有提到60度的地方大约是等于多少？1/2，然后80度的地方大约是等于多少？1/6，90度的地方是多少？是0。这就要请大家把它记起来。那我们再复习一下上次讲过，因为麦卡波当时啊，他运用的方式并不是完全按照光学的方式，他其实有用数学的方式去做修正，只取了比较单纯的数值，就是1/2、1/6。因此，严格说起来，麦卡波投影法它实际上是一个数学投影法，而不是一个单纯的光学投影法。再一次提醒大家。第二个我要来讲的就是，大家可以观察一下不同纬距之间的经线长度。那同学们发现呢，我们的这个表格是把不同纬距之间呢简化成一度，一度的纬度之间到底经线长长多少？同学可以看到啊，低纬度的地方是110，到高纬度的地方是11。请问纬度越高，经线长度越长还是越短？对，越长。记不记得我们上个礼拜有讲到曲率的大小的关系？好，那为了让同学知道，我们不要死背，我们来看这个图。好，在讲这个图之前的话呢，先说明一下，纬度有很多不同的定义，但是我们现在所讲的哦，你在北纬几度或南纬几度，它是怎么被定义出来？它实际上是一种大地纬度。那我们现在就来介绍一下它的一个定义，我们再来看数学的这个图。这课本没有给，所以同学如果要的话呢，我简报档都有，你就可以把它就是再打开来再看，我把它截图下来。好，那同学我们来看，比如说这一点，这一点的话呢，它怎么被定义出来？就是表面上面的这一点，好，跟赤道这个地方的平面，跟地平面，然后取它的法线90度，跟赤道面的夹角，所以当地的地表求90度的这个法线跟赤道面的夹角。这个地方的夹角如果是 A 度的话，它的纬度呢就叫做 A 度。那如果我们把上方径为北方，这一个地方的纬度就是北纬 A 度，就是它的一个位置。好，那我们再来看下一个点，下一个点在这个地方。这个地方我们一样做地平面，法线就是90度，从90度的地方拉过来跟赤道面的交角。这个地方如果是2A 度的话，这一点的纬度就定义成北纬 2A 度。这个就叫做大地纬度。可是同学们发觉，哎，这两个地方因为地球不是正球体的关系，导致于它们的夹角的位置都不是同一个地心的位置。如果我们把它跟赤道面的夹角做球心，这个地方当半径来画球体，会得到这个绿色的状态，绿色的球体。那如果我是以这个交角当球心，这边当半径画出来，会变成一个红色的球体。请教同学，红色跟绿色哪里比较大？红色比较大，对。想睡觉可以去洗洗脸哦，哦，可以去洗一下脸，喝个水。因为大家中午的时候有上课嘛，就比较累。那如果说真的是不知倒地的话，可以站起来，哦，或者到后面去，再动一动，喝个水。好，那同学，我们来看一下，你就可以发现。
纬度地区的经线长会小于高纬度地区的经线长，就跟这个曲率有关。好，那如果说同学想要更进一步的了解，老师有给一个那个文章，那个文章就是建中有位数学老师，他有教大家怎么去算球面上面两点间的距离，那个大家可以看那个文章，或是你也可以跟数学老师再讨论。好，那这边的话，我们只要知道说有这样子的一个球面几何的特性，它会影响到纬线的长度，所以影响到纬线的长度的话，就是同学看一下讲义第四页图上讲的那个表格，就是这个样子。好，那麻烦同学找一下我们台湾的位置，我们的台湾位置大概在北纬多少？20到30度之间。因此，请大家找一下19度到20度。我们这个地方呢，一度纬度之间的经线长度大概是110公里。好，请你把它画起来。第二个，我们来看一下下面一个是纬线的长度，纬线长度大概是104公里。那为什么我们要知道这个跟这个呢？因为我们就可以从经纬度的这个坐标去推到二度分带坐标，就后面老师要讲。好，请问同学刚刚讲的内容有没有问题？有问题的话就举手，没有的话我们就继续了。好，接着呢，我们来看一下刚刚我们讲的表格里面的内容，就是表示了怎样经纬度的长度。所以其实我们可以从经纬度长度变化去推断一下投影里面的地图的比例值。那表格的内容刚刚都已经讲过，就不再复述，我们就直接看下一章。整体来讲，我们这个内容在教什么呢？我们想要知道为什么经纬线的长度在实际测量之后会有不同的变化，其实都跟地球的形状不是正球体有关。以上呢就是我们讲的球面坐标系统。接下来老师要讲一个概念，请教同学哦，你们在高国中的时候有没有学过大圆跟小圆？有听过的请举手。我们班有没有人听过？有，好，谢谢。就老师有教过，有的班上3、4个同学，我们班一位同学。好，那请问你们听过大圆线？有听过吗？大圆线。有些人有，可是大多数都没有听过。请问有没有听过对直点的？有，好，有同学好，那非常感谢国中老师。没有听过没关系，老师会很仔细的讲。那有听过的话，我们就再复习这个概念。好，听说以前国中会考曾经考过这个东西，那我们等一下就教大家。第一个，为什么要分大圆跟小圆？怎么分？这第一点。第二点，大圆线为什么我们要学？一定是它在这个我们讲到位置上面有重要意义。所以我们要来讲大圆线怎么被划分出来的，然后它的意义。第三个是什么叫做对直点，然后呢，对直点要怎么被计算出来？好，那以上的内容你有没有发觉课本都没有讲，可是都很重要，所以我会补充说明。然后我们等一下再介绍一下课本里面的地图。好，请大家先来看，我先来讲定义的部分，等一下我们再来看图会比较清楚。首先呢，大圆跟小圆一定要看有没有通过球心。如果有通过球心的话，我们就称它叫大圆；没有通过球心的话，我们就称它叫小圆。那大圆包括哪些地方呢？大圆包括我们刚刚讲的每一个经圈，还有呢赤道这个纬线，其他的纬线呢全部都是小圆。根据经圈跟纬线呢，我们就可以得出怎样经纬线的网格，所以就可以去定每一个地方的经度跟纬度。好，以上是理论的部分，接下来我们来介绍示意图。好，来大家来参考一下，什么叫大圆？就是说今天你拿一把刀从地球切下去，切下去之后呢，它会通过球心。那这个平面是不是一个圆？这个圆的面积很大，是最大的，所以我们称这个圆叫大圆。好，那还有一种方式呢，是从赤道切过去，也通过球心。那以外的话呢，任何只要不通过球心的切面，它的面积比较小，我们就称它叫小圆。好，那我们也可以用这种方式，大家来看这个透视图。这个地方，那我们看到这里有一个圆的切面，这个圆的切面实际上有通过球心。这个地方的圆的切面一样也有通过球心。请教同学，地球上有几个大圆？请问是一个大圆，还是360个大圆，还是无限多个大圆？对，因为它这个平面是不是可以任意去转？好，所以同学有无限多个大圆。可是它唯一的一个要求条件就是说，你切一刀的时候一定要经过球心。那么这一个圆的面积呢，绝对是最大的，我们就称这个叫大。那如果你切一刀，但我发现这边有一个圆，这边切一刀，哎，这里有一个圆，可你会发觉它没有经过球心，那么这个圆的面积其实都会比这个大圆的面积。
式的示意图来看，我切一刀，切一刀，切一刀，全部都会经过球心的话，我们就称这个圆的切面叫大圆。另外，如果我切一刀，切一刀，切一刀都没有经过球心的话，这个圆的切面就叫做小圆。那什么叫做对直点呢？对直点的话，就是说在大圆上面的两个端点，这个端点呢通过球心，然后呢在直线出来的地方，这两个端点就称叫对直点。好，那我要请教同学，经过这两个对直点的大圆到底有几个？请问是一个，还是360个，还是无限多个？嗯，想想看。有人有说一个，有没有别的答案？好，没关系，大家先想一下，我们先换另外一个问题，待会我们再回来想。大家思考看看，如果根据这样的一个定义，某一点经过球心，然后再通过直线呢，通过另外那个端点出来，就叫对直点的话，请思考南北极点是不是对直点？是吗？是。好，如果是的话，那同学就把它标上去，他们两个是对直点。那我要请教你哦，既然它是对直点的话，你认为通过南北极跟球星的大圆有多少个？是一个，还是360个，还是无限多个？对，应该是无限多个。所以通过对直点的大圆会有几个？无限多个，不管你是不是在南北极。好，这样有没有问题？有问题的话就立刻举手。因此只要符合对直点的情况，它的大圆就会怎样？有无限多个。相对来讲，如果在地球的球面上这两点，比如说同学这边上面这个端点跟下面这个端点，这两点是不是对直点？不是。那如果不是，请你们想想看，如果今天在数学上这边一点，这边一点，然后地心一点，我们把这三个点呢要连起来，切一刀要切过去，这三个点都要在同一个平面，是不是叫做大圆？那请问通过这两个端点的大圆有几个？嗯，这两个，对啊，这两个端点再加上球心哦，三点是不是成面，两点成线嘛，对不对？三点成面的话有几个大圆？一个。好，所以我们就得到一个结论哦，如果两点是对直点，通过这两点的大圆有几个？无限多个。但是如果这两个端点不是大圆，对不起，不是对直点，然后这两个点加上球心，是不是大圆？这样形成的大圆有几个？只有一个。好，有问题的请举手。好，没有问题的话呢，回家的时候思考消化一下。那我现在就要请教同学，如果今天我们用这个图，好，我们来计算一下对直点。资讯部长，你那个遥控器讲，谢谢。谢谢。那同学，我现在的话呢，等一下哦，我要把这里，我们来做个小练习题。大家如果都会的话，表示你这个概念就会了。那如果不会的话，你要特别怎样，再思考一下。好，我们现在就举这一个例子。这个地方是球心，然后我们要来找这个这两个对直点，这个 A 跟 B。 那我把这个先关掉。
呢，这个字念直，直二声对直点的坐标。好，给大家呢一分钟时间，算算看，要求 B 点的坐标什么？对不起，坐标。没有，其实现在他就知道。因为呢，北纬五十度的意思就代表它跟赤道面夹角是多少？对不起，四十五，这边改一下，四十五，就代表它跟赤道面的夹角。好，那同学来算算看，我们等一下请一位同学来回答，算一下。
还是一个弧线？对，它是一个弧线。那等一下我们就要探讨，如果经过地图投影之后，它会不会变形？那变成什么样的形状？这样子大家有没有问题？好，没有问题哦。那没有问题，我再稍等一下。如果同学来不及的话，你也可以把它拍起来，或者是说你要直接写都可以。给大家30秒，等一下我就要把荧幕拉下来，我要继续看下一个内容。那就如果有任何问题，你也可以提出来。在课本里面他没有特别讲，但是这个概念一定要懂。好，因为课本他有的时候他就是只有讲。最短距离两点间的最短距离，但它没有特别点出来，因为它就是大于一。球面上任意两点的最短距离是大于一，所以有个前提哦，它们两个不是什么对直点，如果对直点的话，一样是大于一，可是它的就有非常非常多条。最短距离的话，长度一样，但是有非常多。好，那我们现在把它下来，我们再回到解方上。经圈的一半，一半其实就是经线。